这什么姿势？原来他睡觉是这个样子的。他打呼声音像老兵来喽！那你觉得你自己睡觉的状态？应该是蛮差的吧，要不然出来不会这样子。跟大家要不要多怕做到换到要不要看看我们的预测？好吧，你们觉得大不大？1、2、3，举牌！举高！哦，大家都觉得大呢。没有，因为正如你所说，他的个性哦太乐观啊，太豪放，豪迈型呐，所以睡觉的时候应该会整个大字型啊，哎啊，在床上滚来滚去那一种。而且我是觉得他既然做的是鱼嘛，那一定很累，因为累就有可能打呼。OK， 那我们就看看喽。OK， 好不好？来，一起来看看阿鹏的睡姿。是晚上9点半，我们请阿鹏的室友早上出去买东西，偷偷潜入他的房间来架设摄影机。今天就让我们来看看睡觉时阿鹏是长什么样子。哎，他现在在翻自己的腿，还有自己全身可能是抹那个乳霜之类的。这不行啊，这播出去不行啊。他应该准备要睡了，他要睡了。躺下来。他腿在干嘛？这什么姿势？原来他睡觉是这个样子的。猜对，我今天上客气的。他打呼声音像老兵阿鹏会打呼，我们摄影机离床这么远，他可以录得这么清楚。好，现在确认他已经睡着了。我呢，等一下就要去突击他，但是我们突击呢，我就要用他最爱的东西，我去换个妆，换他最爱的模样，来去叫他起床吧。原来他的问题就是脸要遮起来。打呼哎，可爱哦。哎呦，这个。有新的，你不觉得吗？用你最喜欢的东西。连歌曲都是跟鱼有关，超有新的。来啦！噔，我是最爱的鱼。噔。哎呦，有性感到，有性感到。我是大白鲨。他不认识我，我现在不要担心，我拿下头罩，他还是不认识我。对。不是黄豪平。来我家。不是，我们已经沟通好了，我们有取得你们家的备份钥匙，来直接你的素颜。哪能这样呢？我们看一下，没事吧？把棉被拿下来，哎，真的很可以。怎么？我看起来很睡呢？哎，因为他五官是立体的，比例睡哦。是啊。不是啊，我今天是穿这个鲨鱼装，为了要给你一点惊喜啊。所以你刚刚就一直就是。我刚刚就是一直在偷看你们，你没有发现吗？这边都有，上面还有我们装的，上面有一个灯泡拿下来是那个这个已经变成是摄影机。不要去推！哎，它已经是摄影机的状态。我觉得说阿鹏除了说，你看他头发非常柔顺，然后他素颜的状况下，我觉得你的眼睛好勾，很勾人的感觉，很勾人。就是你有看清楚吗？没事啊，对镜头比个耶哈，我们就继续让你睡觉。感谢阿鹏的素颜演出，让我们再欣赏一次他的睡相。3、2、1。